观众朋友晚安，欢迎起来 Focus 全球新闻。在礼拜一我们 Focus 了日本的北海道降雪，东京骤冷只剩11度。今天我们要看的是中国也降雪了，在中国的黑龙江、新疆、内蒙古、甘肃、山西全面受到强冷空气的影响，陆陆续续都降雪。要注意的是，中国有所谓的供暖时间，还好大部分地区呢是10月20号，就是刚刚结束的周日启动供暖，不然的话这个突如其来的降雪非常挑战供暖应变的能力。然后特别注意的是黑龙江漠河这一次呢是提早10多天供暖，显然是对于极端气候的走向趋势有一番了解。而新疆阿勒泰持续降雪，所以当地的高山滑雪场提早开门。另外呢，甘肃有中国最美100公里称的洛克公路受到冷空气的影响，虽然沿路银色世界粉雕玉琢非常漂亮，但是呢，由于它积雪融化，多个路段结冰，因此这个最美公路也成为险象环生的公路。当秋天的绚丽色彩正从北到南逐步覆盖中国所坐落的亚洲大陆之际，一波新的冷空气却让中国的甘肃、黑龙江以及新疆等地降下暴雪，短短一夜之间，整座城市换上银装素裹的新气象，民众也穿上羽绒外套，抢进被白雪覆盖的森林里，仔细感受初冬气息。但有游客因为不熟悉雪地上的交通，在黑龙江追雪期间不慎坠入道路旁的深沟受困。经游客介绍，因山里手机没有信号，他们已经在雪地里站了将近1个多小时，于是我们对游客进行了安抚，并把他们请到了警车内进行取暖。黑龙江当局也赶忙派员到各地道路展开扫雪与防滑工作，加强雪天的道路安全性。针对本轮降雪，提前将清雪设备布置在关键点位。今天凌晨，我们3点多钟就开始清雪作业，全力为人民群众安全出行保驾护航。漠河等部分城市比原定计划提早10多天开始供应暖气，而整个黑龙江省则是从周日起全面供暖。在外边挺冷的，一进屋之后就感觉开了门就感觉挺暖和的。由于当地主要依赖燃煤来供应暖气，光是哈尔滨第一热电厂的燃煤储备目前就有30万吨。我们日耗煤量大约能达到6500吨左右，那么在最冷的那个极寒天气时段，我们可以达到8500吨。至于甘肃、山西等地，在冷空气影响下，则是持续出现雨夹雪的天气，而且因为温度不够低，积雪过一段时间就会融化，这让道路更容易结冰，也因此导致有着中国最美100公里称号的甘肃洛克公路，如今不仅沿途有美景，更有重重危机。由于此路段海拔较高，夜间道路很可能会结冰，在此我们提醒过往车辆佩戴好防滑链，备好应急物品，积雪路面缓慢通行，谨慎驾驶。至于上个月已经先降下初雪的内蒙古与新疆阿勒泰等地区，如今城市内几乎看不到一丝秋天红叶景色，道路两旁的树木已经全被白霜包裹，不少草场更是被大雪覆盖，导致原本在草地上放牧的牛羊只能回到相对拥挤的牛棚内，吃牧民们提前准备好的草料过冬。土地提前被裹上厚厚的积雪，让牧民得为动物们的冬季食粮伤脑筋，同时却也让滑雪场得以提早开门迎客。例如新疆阿勒泰地区这座海拔3100公尺的滑雪场，就在刚刚过去的周日宣告雪季开始。昨天连夜过来，今天早上我觉得我应该是全山第一个，天还没亮，5、6点钟就已经从那个口进来的了。大家都已经摩拳擦掌大半年，就等着这个开碗的这一刹那了。我们现在心情非常的激动和开心。抢到头香的滑雪爱好者们对于今年的雪况赞赏有加，更期待接下来将近半年的雪季能够尽情享受雪地上风驰电掣的快感。这边开板是属于全国最早能滑上雪，然后今天整体第一趟滑下来感觉还不错，雪比较粉。至于河北等地，目前虽然还没有开始下雪，但气温普遍溜滑梯，河北邢台甚至出现8度低温，比前一天整整降了10度。今天感觉凉风突然就迎面而来，就特别冷，感觉今年还是穿少了。河北张家口虽然阳光普照，最低气温却是跌到-8度左右，当地被迫提早启用供暖系统。在中国大陆北方与西北方普遍出现降温甚至降雪的同时，中国南端的海南岛却将再次遭遇台风侵袭。
今年第20号台风潭美今天凌晨在菲律宾以东洋面生成，中央气象台预计潭美将以每小时10至15公里的速度向西北方向移动。最新生成的潭美台风扑台几率低，但大陆南方沿海与海南岛却是几乎躲不过，而且强度预估可能是中台以上。至于潭美会不会像上个月初登陆海南的摩羯台风一样，在当地造成近百人死伤与严重农损，仍需观察台风未来发展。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接下来就是倒数14天的美国总统大选了，现在选情真的非常难说。我们关注贺锦丽跟川普持续都一直在反复的扫摇摆州，七大摇摆州我们很快的来看一下他们的选举人票：威斯康星州、密西根州、宾州，然后亚利桑那州、北卡罗来纳州、乔治亚州，还有内华达州。选举人票里面最多的就是宾州19张，接下来是16张的北卡罗来纳州、乔治亚州和内华达州。密西根州是15张，亚利桑那州11张选举人票，威斯康星州五大湖区是10张选举人票。到今天最新的民调，我们采的是华盛顿邮报，当中有3州叫做蓝墙，就是宾州、密西根州、威斯康星州，那么2个人的紧咬，但是都是5-5波。现在的分析看法是，贺锦丽必须要守住这蓝墙3州，才能够达到半数的270张票。不过到目前为止，从来没有分出胜负，因此可以看得出民主党的焦虑在哪里。两党呢都在这七大摇摆州一直催广告，双方在19张选举人票的宾州，合计已经砸下$35,000,000。美国选战倒数2周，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副总统贺锦丽周一到蓝墙州、威斯康星、密西根和宾州顾票，共和党反川普大将前参议员利兹·钱尼也陪着贺锦丽到共和党保守派居多的郡拉票，希望能催出不愿投川普的共和党选民。利兹·钱尼以自身极度保守派的立场，希望说服那些不敢公开投贺锦丽的共和党选民，鼓励他们默默做对的事。 And I certainly have many Republicans who will say to me, I can't be public. They do worry about a whole range of things, including right. violence, but they'll do the right thing. And I would just remind people, if you're at all concerned, you can vote your conscience and not ever have to say a word to anybody. And there will be millions of Republicans who do that on November 5th.贺锦丽也想挖走共和党初选时输给川普的前驻联合国大使海利的选票，尽管海利退选后为川普背书，但他的选票未必会跟着走。利兹·钱尼的助选显然有些成效，上星期就有上100名共和党人士公开替贺锦丽站台。 No matter who you voted for last time, there is a place for you in this campaign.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川普请来的站台嘉宾显然比利兹·钱尼更有话题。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为川普造势，所到之处都能吸引大批粉丝跟随。马斯克不只是川普的吸票机，还是名副其实的提款机。除了大笔政治捐款，他也宣布在摇摆州每天抽出一位参加支持宪法请愿书的登记选民，发放$100,000的奖金，直到11月5号选举日。目前已经有2位民众获得100,000奖金。Thank you so much for.I mean, I truly believe everything you're doing. Yeah. Truly, you don't need to be doing it. I know a lot of us feel the same way. 宾州州长质疑马斯克日发放100,000的行动已经触犯了选举法，呼吁司法单位调查。不过，也有法律专家认为，马斯克抽签奖励登记选民是游走在法律灰色地带。周一，川普到北卡罗来纳州造势，向来质疑选举公平性的他，也首度公开表示，他不认为这次选举有舞弊的现象。他也在演说中批评拜登贺锦丽政府把美国变成了开发中国家。After NAFTA, the worst trade deal ever made, and China's entry into the World Trade Organization, where they were considered a growing nation, we are a developing nation.华盛顿邮报对7个摇摆州做的最新民调显示，约有40%的年轻中间选民还没有决定要投谁。
选战倒数，川贺阵营也各自拟定吸引年轻中间选票的策略。贺锦丽要吸引白人、教育程度高的年轻女性，川普则是锁定中下阶层并对种族敏感的年轻人。不过这些人生活困难，认为选举也改变不了他们的生活，投票意愿很低。乔治亚州一个贫困的郡就面临投票率太低的问题。They don't want to vote because they realize or they think it's not going to matter. And as you just raised, we are 22-25% poverty rate.专家认为，在吸引年轻中间选票方面，贺锦丽较具优势，尤其她吸引许多超级巨星的支持，像是泰勒斯、影星茱莉亚·罗伯兹和篮坛传奇人物魔术强森。It's pretty clear what Kamala Harris has been doing. She's been attracting various stars, music stars, and that sort of thing. I think Democrats still hope that Taylor Swift is going to swing into action and do a bit more than she has done. She's endorsed Kamala Harris, but she hasn't really organized on her behalf. 川贺在摇摆州、密西根州的民调相当，都在48%上下。当地是汽车制造业重镇，选民更加重视经济政策。川普推出的经济政策预估将为美国带来$5.8兆赤字。贺锦丽为1.2兆，其中最关键的原因是川普主张减税，而贺锦丽要加重大企业税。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当权者未必就能够稳稳的做，随时都有人要跳出来挑战。英国国王查尔斯三世年初宣布罹癌之后，75岁的他在10月中第一次海外出访了。他到了澳大利亚跟萨摩亚，这两个都是大英国协的成员国。但是在澳大利亚国会的时候，一位原住民议员公开呛虾，怒吼：“你不是我们的国王。”那么最主要呢，他是怒吼出澳洲原住民被英国殖民之后有一连串的惨痛遭遇，而英王到现在没有人道歉过。他要求查尔斯道歉，要求查尔斯跟澳大利亚的原住民签署条约。原民在澳洲争权益非常吃力，澳洲想摆脱英国的君主立宪制度也不容易。1999年第一次改制投票败了。查尔斯的到访再度掀起了澳大利亚是否要转型为共和国的讨论。英国国王查尔斯三世10月18日起出访澳洲6天，21日到达澳洲首都坎培拉的战争纪念馆参访，欢迎民众中有只打领带的羊驼。查尔斯伸手摸羊驼鼻子，他回敬一个可爱的喷嚏。这是查尔斯登基后，也是罹癌后首次出国访问，但对他感冒的不止这只羊驼。10月21日，查尔斯受邀到澳洲国会演说完毕后，披着原住民传统袋鼠皮衣的女议员当场对他呛声。台上英国王后卡米拉不关己事灿笑，查尔斯则与澳洲总理交头接耳，不到1分钟的怒吼总结了澳洲原住民的血泪。18世纪英国殖民前，澳洲原住民人口估计100万，如今不到10万。面对查尔斯到访，也只能欢迎接待。但当年面对流放登陆的英国囚犯以及后来的开垦者，澳洲原住民面对的是传染病、抢掠、屠杀，连尸骨都被碾碎。塔斯马尼亚岛原住民甚至全遭殖民者猎杀。And I think an apology would be beautiful. We'll continue to resist the colony until we have a peacemaking treaty where we can celebrate this country together. We don't need a king from another country to dictate to us what we do here.一家三代都在参与各种澳洲原住民运动的索普，偏白人的肤色与轮廓正说明了族群的悲哀。殖民澳洲的英国人们1899年明定法令，将大批原住民儿童从家中带走监护。白人殖民者认为纯种澳洲原住民迟早灭绝，但与白人混血的孩童可以培训成为奴工。最后，澳洲这失落的一代原住民在集体生活、接受基督教教育后与族群文化断裂。I did it for truth-telling, global truth-telling about the royals who caused so much devastation to
not only our people in this country, but Indigenous people around the world. 无奈的是，迟至1967年才将原住民视为人纳入人口统计的澳洲政府，2023年10月推动提高原住民权利的修宪公投，承认原住民地位，最后却得到六成反对票而失败。现居澳洲的白人们怕修宪后原住民拿回土地，但自己也不想被统治。澳洲不少民众，甚至现在执政的工党，也主张国家改为共和制，不要什么大英国协共有君主。I'm happy for him to come as King of England, but I'd rather he doesn't come as King of Australia. I think that maybe it'll raise the whole republic debate again. 澳洲在1999年的投票结果是维持君主制。最新民调显示，支持变成共和国的受访者有33%，低于支持保留君主立宪制的45%。但值得注意的是，两年前同样的民调，有24%的人表示应该等英女王去世后才转共和，显示伊丽莎白女王的人气确实有影响力。查尔斯继位后来访，尽管表面上气氛友好，雪梨市中心的维多利亚女王雕像仍遭到抗议者泼红漆。查尔斯在坎培拉会见了曾委婉支持共和制的澳洲总理艾班尼斯，但也见了支持君主制的澳洲反对党之一自由党的领袖达顿。看得出来，查尔斯访问澳洲心情相当好，因为这是他1960年代的游学地。17岁时，他过了半年人生难得的平民生活，在墨尔本郊区读书。I think it's really important for him to go abroad as king. He doesn't just want to be.A sort of caretaker king waiting in a sense for his own death and the accession of William. He wants to be active in the world. 查尔斯访问澳洲不止一次。1970年代跟着伊丽莎白女王和安妮公主到访。1983年更与戴安娜王妃和还是幼儿的威廉王子一起来。2018年还没登基时，也带着第二任妻子卡米拉访澳。75岁又罹癌，查尔斯踏上澳洲这块土地，仍有自己想做的事。之后，他将前往另一个大英国协成员国萨摩亚，出席大英国协峰会。TVBS 新闻综合报道。接下来关注的是乌克兰战争的第三个冬天，美国防长奥斯汀四访乌克兰，宣布4亿美金的军援。拜登要赶在大选前巩固对乌克兰的援助，因为共和党的候选人川普对于援助乌克兰是持非常保留的态度，而且呛虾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是地表最强的业务员。在乌战之后宣布申请加入欧盟的东欧有一个小国叫摩尔多瓦，周日举行入欧公投，赞成票仅以大约50%惊险过关。欧盟和摩尔多瓦的总统都指责说是俄罗斯买票借选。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周一突访基辅，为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是他任内第四次，很可能也是最后一次访乌。时间点选在美国大选两个星期前，显然希望在未来不确定性下展现团结，力挺乌克兰。Under President Biden's leadership, United States remains committed to keeping up this support, and so I'm pleased to announce today.The commitment of a $400 million presidential drawdown package to provide your forces with additional munitions, armored vehicles, and anti-tank weapons.泽伦斯基晚间表示，除了奥斯汀宣布的4亿美元军援外，美国还准备资助乌克兰8亿美元生产无人机。上周五，美国总统拜登才借可能是他任内最后的欧洲行，为德国、英国和法国领袖讨论在俄军在乌东推进下如何结束战争，同时呼吁西方国家继续支持乌克兰。拜登政府动作频频，就是希望在大选前巩固对乌援助，因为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川普已表明他不会像拜登一样力挺乌克兰，这恐让基辅顿失最大金主和军事赞助。Every time he came to our country, he'd walk away with $60 billion. He's probably the greatest salesman on earth.不止川普对乌克兰的论调越来越负面，他的副手范斯更直接反对军援乌克兰。在乌战即将迎来第三个冬季之际，乌克兰和韩国情报直指俄罗斯正准备让包括1500名特种部队在内的12000名北韩士兵上乌克兰战场。乌方提供的影片显示，说韩语的北韩兵在中俄边境附近的训练场领取俄军制服。Ми потребуємо рішучості партнерів, особливо на тлі інформації про нову роль Північної Кореї у підтримці Росії.
Очевидно, що Путін боїться миру, і саме тому шукає, як посилити агресію і залучити на фронт тепер і Північну Корею. 美国也在联合国安理会上警告，如果北韩派兵乌克兰跟俄罗斯并肩作战，将是危险且令人忧心的发展。 We are consulting with our allies and partners on the implications of such a dramatic move. If Russia is indeed turning to the DPRK for manpower, it would be a sign of desperation on the part of the Kremlin. 乌克兰驻联合国大使表示，北韩部队将在11月1号前做好对乌战争的准备。克里姆林宫拒绝正面回答北韩参战问题，发言人仅说俄朝合作不针对第三国。 周二起，俄罗斯总统普京将在喀山举行金砖五国峰会，新成员埃及、伊朗、伊索比亚和阿联也将出席，证明西方孤立策略失败。莫斯科在全球还是有朋友。而在乌战后酝酿加入欧盟的东欧小国摩尔多瓦，则是惊险通过入欧公投。欧盟和摩尔多瓦总统直指俄罗斯借选。 Este un atentat asupra democrației și libertății poporului nostru. Are you blaming Russia directly? You talk about criminal groups and foreign forces. I'm blaming the criminal groups who are using the dirty money to buy Demogorgon votes. 摩尔多瓦在同一天举行总统大选和入欧公投，结果赞成加入欧盟的仅以 50.38% 些为多数过关。亲欧总统指控俄罗斯涉嫌策划买票 30万张干预，但克里姆林宫否认借选。 Как много людей, как много людей, не являются сторонниками идеологии действующего президента Санто. 莫斯科反过来谴责摩尔多瓦选举不自由，质疑支持亲欧总统和欧盟的票在最后一刻难以解释的增加。现任总统桑杜在大选中赢得 42.45%的选票，亲俄的前检察官斯托亚诺格洛得票率 25.98%， 都未达 50% 门槛，两人将在11月3号进行决选。体育新闻综合报道。 欢迎回来继续 Focus， 什么是毒泡泡？这就是印度恒河的景象。印度恒河第二大支流亚穆纳河是印度人眼中最神圣的河流之一，所以大家也称它为圣河。但是你已经猜到了，就是因为废水污染，所以河面上出现的类似清洁剂几乎盖满河面的 毒泡泡。另外呢，在印度重要的节庆排灯节就要到了，新德里的上空开始飘起浓浓的雾霾，这是个有毒的雾霾，健康威胁非常严重。大量灰白色泡沫顺着水流冲刷而下，远远看去宛如冰层雪堆，但其实看似梦幻的泡沫河流当中暗藏致命危机。 The river only froths a lot on a few days, but actually froths throughout. Yamuna's water is black throughout the year, minus the months when it actually rains. 印度圣河恒河第二大支流亚穆纳河，近日水面上突然冒出大量白色泡泡层，这些泡沫一点都不干净，是混合了家庭污水和工业污染混合物形成的毒泡泡，含有大量细菌及高浓度的氨和磷酸盐。 气味相当刺鼻。If you look at the froth and there's also fumes, there's methane coming out of the river at various occasions. A completely dead river with no aquatic life. The coliform levels are actually high. 不过当地居民似乎并不以为意，照样在又脏又臭的河水里洗餐具、划船。亚穆纳河已经不是第一次遭大面积污染。由于德里周边人口稠密， 制造的垃圾量也多，近年平均一天就能产生36亿公升的污水，其中一半未经处理就直接排放到亚穆纳河中，这才导致毒泡泡危机卷土重来。 River Yamuna is one of the most polluted rivers, and it's been polluted and has stayed polluted for more than a decade and a half, or 2 decades for that matter. And still, we have not really seen any kind of political will or political urgency to solve this crisis. 污染大国的居民悲歌，
莫过于低头必须忍受河水发出的恶臭，抬头又被迫望着天空飘散浓浓毒雾。18日开始，印度新德里多个地区出现雾霾，空气品质在过去几天内迅速恶化，包括安南维哈、阿克萨达姆及其周边地区。19日上午，空气品质指数都已达到334，属于极度不佳的范围。प्रदूषण का स्तर जो पुअर कैटेगरी में पहुंच चुका है लेकिन जो दिल्ली में 13 हॉट स्पॉट्स हैं वहां पे प्रदूषण का स्तर उससे भी ज्यादा बार बार बढ़ रहा है当局紧急出手，试图解决问题。新德里首席部长阿蒂西先是鼓励市民尽量共乘出行，减少车辆使用，后又在多个污染热点地区安装了移动式防雾霾枪，希望借此打击空污。हमने 99 teams बनाई हैं जो पूरी दिल्ली में अलग-अलग जगह पे construction sites पे जो सारे dust control measures हैं उनको check कर रही हैं। दिल्ली में 350 से ज़्यादा anti-smog guns को deploy करने का process शुरू हो गया है。不过，直到21日，印度新德里街头上空还是被一层厚厚的有毒雾气笼罩，高速公路及各地街道上景色一片灰蒙。视野能见度极低，更要命的是，当地民众每天暴露在高浓度污染物中生活，身体都快出问题，不仅呼吸时气管经常卡顿不适，眼睛也开始出现灼烧感。जिसमें हमें सुबह सुबह कॉलेज जाना होता है 6:30 के करीब, but यहाँ पे यानी इतना pollution होने लग गया जिससे यानी pollution से तो दिक्कत तो है ना, pollution is always a problem in Delhi. So एक यावी around 300 plus.偏在此时，印度即将迎来一年一度的盛大节庆排灯节，届时各大庙宇善男信女都会点油灯，燃放爆竹，烟火祈福，许多民众因此开始担心节日过后空污问题会加剧，害更多人染病。ये जैसे जैसे विंटर आ रही है तो मतलब लग रहा है पॉल्यूशन बढ़ता जा रहा है, फिर अभी दिवाली आ जाएगी कुछ दिनों में, फिर उसकी वजह से और पॉल्यूशन हो जाएगा, फिर दिक्कत और बढ़ जाएगी。当地官员指出，气流停滞和废气排放量增加，以及垃圾燃烧临近农业区的季节性火耕等，是导致污染物质增生、害当地空气品质下降的主要原因。环保人士呼吁政府采取行动阻止，因为印度严峻的污染问题，正在悄无声息地夺走一个个无辜可怜的生命。TVBS 新闻综合报道。画面上是美国德州这个死囚，他在2002年法官认为他虐待自己的婴孩判处死刑，但是这十几年来新证据一直浮现出来，美国两党议员都替他请命。那么后来呢，当初医生判定他的两岁女儿说是被用力摇晃导致头部创伤而死的，但后来发现了这个小孩子当时服用的药物是加速了肺炎的病情引发败血症，这才是真正的死因。但是这个人始终没办法好好替自己辩护，因为他罹患了自闭症。就算是德州众院发出了传票，检方仍然不愿意让他本人出席21号的听证会，因此独缺最后的重要证人。They're about to execute an innocent man.近期一起德州死囚案引发法界、政界热议。现年57岁的罗伯森原本预计17号晚间以注射方式处死，但德州众议会两党议员联手在16号发出传票，要求死囚罗伯森21号前来作证，等于是在执行前最后一刻抢救下来。I was a nervous wreck and he was comforting me, telling me to be obedient to God, stay strong, keep the faith.不过正当外界松了一口气，21号一早的德州众议会媒体大阵仗守候，却迟迟不见罗伯森身影。This void of information. 就连罗伯森的律师也是到现场才得知他的当事人不会出席。Don't they have to tell you if he's not coming? One would think.主要证人没来，但当天出席听证会的还包括电视名人、美国脱口秀费尔医生主持人费尔麦格罗。拥有临床心理学博士学位的他，多年来一直关注本案，也多次到狱中与罗伯森见面，近期才推出特别节目深入讨论案件的法医证据。他认为目前没有足够证据证明罗伯森有罪。I'm not saying turn this guy loose. I'm not saying let him go. Let's just make sure he gets a fair trial.
and that we use current science in determining what happened with this child. 尽管有德州众议会发出的传票，但罗伯森的作证方式出现分歧。检方认为以视讯方式作证即可，让德州众议会相当无奈。之所以提出本人亲自作证，因为罗伯森患有自闭症。There's been a flurry of litigation in the Texas Supreme Court over the weekend. The upshot of that is that a valid legal subpoena for Robert remains in effect. If this committee wanted to take a heavy-handed approach, there are dramatic ways that we could enforce that subpoena. 德州众议会态度强硬，强调不排除以各种激烈方式强制传唤死囚罗伯森到案。目前还是会与德州总检察长沟通，希望双方尽快达成一致意见。There's been a lot of discussion about video conferencing Robert in today. I believe that that'd be perfectly reasonable for most inmate witnesses. But Robert is a person with autism.Who has significant communication challenges. 罗伯森在2002年遭控杀害自己的两岁女儿而被判处死刑。当时法官认为他因为用力摇晃小孩导致婴儿摇晃症候群，也就是虐待性头部创伤。但二十多年来，医界对于判定方式的定义出现变化。Abuse and abusive head trauma is a medical diagnosis. So in order for us to reach that, we have to go through what we call a differential diagnosis.And look at all possible things that could have caused it, rule them some in, rule some out, and then come to our final diagnosis. 现在罗伯森的律师提出新的证据，并获得数名医学专家背书，认为罗伯森的女儿尼基当初是死于肺炎引起的败血症。尼基当时服用的药物已经在现代医学中被判定会加剧恶化病情。About 9 o'clock, the alarm went off, and when I got up, she wouldn't breathe, and her lips was blue. You know.And it scared the poo-poo out of me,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So I got Nikki dressed, you know. So I didn't dial 911, I rushed her to the hospital. 而罗伯森将女儿送医时，医护以孩子的头部淤伤和脑内出血判定虐童，但新证据表明孩童的头部创伤是意外从床上跌落所致。Why do you think you were convicted? Just because I couldn't explain what happened to her. They said you're guilty and the way I was acting funny.Because of my autism, I didn't even know I had autism until I was here. 当时医护的证词认为罗伯森在医院的表现相当怪异，形容他反应冷淡。但罗伯森直到2018年才被诊断出患有自闭症。Do you love your daughter? Yes, sir. I loved her, and I. Right now, you said was I prepared? I might not have been prepared like I should have been, you know. Right. But yes, I did love her.此案获得86名两党议员联署为罗伯森请命。美国最高法院大法官索托马约也发出声明，认为新证据显现了罗伯森的清白。We all know he's innocent. We've been fighting this fight for a while and trying to get a fair hearing.罗伯森的律师已经加快脚步，对视讯作证方式提出正式反对，希望检方能够从宽处理，让罗伯森有机会在现代医学角度下获得公平审判的机会。TVBS 新闻综合报道。来关注的是南韩最新的高科技研发，是首尔的科技大学的研究团队，他开发了一个会飞的购物推车，无人机上面装了置物平台，那用的人呢，可以透过巧妙的施力，让物品空中的轻松移动，但是它目前的承重只有3公斤，所以仓储还不太好用。而在仁川的离岛有一个苏野岛，它现在享有配送服务，岛上的人呢，购物只要透过手机 APP 下定，本岛的超市8分钟之内就透过无人机把生鲜食品送到离岛客户手里。无论是在购物中心使用推车，还是为了办公室搬运物品，都有可能碰上推车车轮卡卡或是上下楼不方便的情况。现在南韩首尔科技大学研究团队开发出飞行推车 Pelotron， 希望解决这项恼人状况。将一箱箱货物放上白色置物平台，只要轻轻一推，就能将物品轻松带下楼。Pelotron is the newly developed platform.To overcome the limitations of the conventional cargo, aerial cargo transportation. It is very safe from the human contact, and also it can carry the payload very easily. 团队将多旋翼无人机和装载平台结合，后方还配有后置手柄，操作人员只要稍微施力就能操控方向。This is a conventional multirotor where the propellers are all fixed, so therefore if you want to go left, it needs to be tilted left. If it wants to go right, it needs to tilt right.
而且这台会飞的购物车稳定性高，完全不用怕平台上的物品因转换方向而跌落。This technology has some good characteristics. For example, like it can move in an uneven, unpaved terrain or stairs where the conventional car cannot move. 研究团队乐观预测，飞行推车能为空中运输带来一场新革命。只是目前平台最大载重量只有大约3公斤。要想帮助仓储工作者无障碍搬运，恐怕还有很长一段路要走。无人机的创新应用正逐渐浮现，南韩不少离岛居民就对这项无人机服务赞不绝口。물건을다사온다그래도와서보면빠져있는거예요이용하니까확실히좋죠우리는편리하고距离仁川港近2小时船程的苏野岛，岛上居民现在只要动动手，在手机程式下单就能订购生鲜食品。订单成立后，超市人员便会将顾客订购的商品放进无人机，只要短短8分钟就能抵达3公里外的苏野岛安养中心。안개가낀다든가아니면멀리가야될경우에는이제사람이조종하면조종보낼수가없는데자동비행을하게되면여러가지상황에서도비행을더많이할수있는目前岛上各处已建立多个配送据点，为当地年事已高难出门采买的民众解决不少麻烦。품목수하고그다음에그무게를좀더늘리는작업과그다음에시민들께서좀편리한지역에서물품을받을수있도록另一头，京畿道城南市则试行外送机器人计划，咖啡厅店员谨慎确认外送订单，将制作好的饮品放进送货机器人置物柜。机器人出发后，不只会红灯停、绿灯行，还会避开行人和障碍物，将外送订单安全送到200公尺外的客户手中。사거리를이렇게지나가는데도있어가지고로봇이무리없이지나가고그리고이래제가봤는데보니까는뭐이용하는데서크게불편함은못느꼈습니다配送服务操作简单，价格也亲民，试用期间免费，之后只需要500韩元，折合台币才10元。시민소비자이신시민분들과또상인분들에게같이이게부담없이배달서비스를할수있는그런좋은사업이고除此之外，机器人运用范围也扩及农业领域，搬运机器人搭载工人走到哪跟到哪功能，除草机器人则会自行避开障碍物，还有数位育种研究设备，只要拍下作物影像就能分析作物生长讯息。영상으로찍고디지털로해석해서진단을내리면농민들이어떻게교배를하고어떻게재배를할지를알게되는겁니다机器人和 AI 与传统农业相遇，有望给农民带来实质性帮助。首尔仁寺洞这间外观看似普通的便利商店，则是四处充满机器人店员，不只能熟练的在咖啡上拉花，还能将冷冻披萨切好加热，再用纸盒包装。Microwaves, nothing like this, so it's super here convenient and new for us. 机器人风潮在南韩似乎成了一道风景，吸引四面八方游客争先体验。TVB 新闻怎么报道？接下来看的是两度受灾，元月大震，九月豪雨，日本石川的能登半岛真的是无法承受这样的打击和重量，当地的商业活动没有办法复苏，企业损失现在累计高达数亿的日元，它的城镇重建也是雪上加霜。勘察分析灾害的细节，发现呢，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夺人性命的河川，在官方所公布的警示地图上面完全没有，因为在极端气候之下，这些极细极小的河川最后都会变成爆洪，冲垮民宅。而当地盖的那些耐震房屋只耐震，但是没有估算到爆洪所冲刷的力量，因此整栋都被击垮。石川县能登半岛九月豪雨，数乎一个月过去，这几十天的时间对能登人而言度日如年。水道が来てないし。固定電話が復旧していません。一ヶ月間ね、必死に来たっていう感じやね。九月底，一场连续降雨，能登地方遍体鳞伤。変わらずですね。ここでの生活はまあおかげさんで大丈夫ですけど、いつまででもおられるところでもないし、うちへ戻って暮らせることもないと思うし。整个能登、角花女士。
比比皆是。元旦强震后，先在避难所住了几个月，好不容易返回居所，竟又碰上洪灾。数月之内，两次被送上搜救直升机逃命。也正是这样的反复受灾，让能登地方几乎丧失振作能力。震災でですね、助かった家も水害で非常に大きな被害を受けたということが重なりましてですね。本当にひどい状況、厳しい状況、一日も早い復帰復興を心に強く念じながらですね、お祈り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した。想要尽早重建复兴城镇，可不能没有商业行为。然而，元旦7.6震灾、9月洪灾，对能登造成有如毁天灭地的伤害。以重灾区之一的株洲市为例，初步统计，约有20%企业或店铺遭遇双重受灾，有些损失规模达数亿日元，根本不知道何时能重新站起。地震やと建物やったし。豪雨やともう機械すべてにダメージがいったもんで、ちょっと被害が大きすぎて信じられんような状態ですね。城镇建设仿佛遥遥无期，能登地方至今已团糟，搜救人员还是每天来到海岸，仔细翻着沙滩上的断木残骸，寻找下落不明者踪迹。而在一片狼藉中，曾经的房屋玄关处供着鲜花、零食，悼念洪灾死亡中最年轻的14岁少女。这场大雨总共造成14死，一人音讯全无。学者走访灾区，试图归纳出致命关键。对照官方资讯，受害的15人中有9人遭遇大水，而地点都是中小型河川，并且这些河川都不在政府的逃生地图中。地形的に洪水の可能性があっても、その浸水想定区域に指定なされていないところが少なくない。发生旱事的河川中，属种田川夺走最多性命，共4人不幸丧生，14岁少女便是其中一人。居住在对岸的国宅住户拍下当天可怕过程，早在政府发布大雨警报前，河川就已经暴涨，甚至改变流向。通常の川のところに行かずに、田んぼの方にもう行ってしまったので、地震の時より怖かったですね。学者分析影片表示，水位以惊人速度高涨，3分钟时间，民房一楼几乎被淹没，而大量的漂流木卡在桥梁，堵住了原始河道，滚滚泥水往外溢，形成新的流向。从解析图更能清楚看到，河水改道后直直的往民宅方向流去。少女生前拍下的最后一张照片也显示，泥水将近淹到了2楼。毎秒5メートル、まあ時速に直せば、まあ約20キロぐらいになりますので、重たいものが時速20キロでぶつかる。それも一回ぶつかるだけではなくて、ぶつかり続けるというようなことが発生していたのかなと。学者强调，新建房屋虽符合新耐震标准，却并未设想会受到大水持续冲击，导致整栋建筑被冲毁。同时也警告，极端气候容易带来暴雨洪灾，千万不可再认为小河川不危险。所有人都应该汲取能登豪雨的教训，提高日常生活警觉。TVB 新闻综合报道。来关注的是意大利，意大利受到风暴莱斯利残余水汽影响，各地降暴雨，西西里岛的马路中间出现这么巨大的坑洞，泥水往下冲刷，而里面还有一辆车，仿佛已经被巨洞吞食。在意大利本岛呢，北部的是艾米利亚罗马涅地区，灾情是非常惨重，而首府波隆纳降雨量超过160毫米，附近小镇也是一辆汽车直接被洪水冲走，车上20岁的少年不幸丧命。谢谢您今天跟我们一起 Focus 全球新闻，祝您平安，我们下一次同一时间再会。